据网友爆料，在家中偶尔瞥见空调下面有动静，仔细一看，差点被吓死。原来是一条2米多长的大蛇从空调的出风口探出来，沿着蛇身往下看，竟然发现蛇口衔着一只大老鼠。只见蛇身慢慢上升，老鼠被咬着带向内部。这一幕让网友看得背后发凉，纷纷表示看到这一幕，不自觉地赶紧看了看自家的空调。